奇怪了，他那个微博能看到吗？微博我可以，可以。啊，有。就算开始了，对，我先不知道说什么，准备在这里等大家一下了。因为这里还有人装修，所以比较吵啊，环境里味道比较大，就在外面先播。大家好，这个刷的速度太快了，大家可以稍微慢一点。刚好关了原先那个微信，没打算嗨起来，可以聊聊天，因为这个通过视频的方式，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解答，这样大家可能要好理解一些。办公室就是还没装修好，那个我对面的还有在贴画。这个不是我帅，是上次就直播就在说了，这个主要是它有美颜功能啊，然后我也没舍得关。想问流水的问题可以说，就是你具体要问流水的哪一部分。这个速度太快了，我实在是看不过来。有没有能降速吗？降不了。这就是平常的一天，这是我们第一次开始正式沟通，可能大家觉得有点新鲜，但是以后我们经常这样子沟通。然后如果有什么事情可以，有些你是弄不懂的，或者碰到什么难的问题，这时候就我们可以这么沟通，可能会好一些。办公室深圳呢，在龙华对面啊。有时间我会把地址都说了，因为这刚开始搞视频啊，我不知道我们后面说的东西会不会涉及到一些不好的，就是不合适的事。我都没做过视频，我连语言都只能都组织不起来的人，能做视频已经算不错了。哎，毕竟大家教学这个事还是要搞清楚。公司的名字今天刚有地址，这里没装修好，所以说要等6月初大概能下来公司。如果下来的话，我会在这个在这里面公布一下。现在正在办，那个速度快，刚刚是信用卡什么东西一下就过去了。你们要谁能看着帮我看一下呢？哦，你说办身户的事儿，这没问题。我们这次做的事情是要全套。就是为什么叫摇篮式的呢？就是我们把所有事情都放到一起，你把所有的问题先跟我，因为我会带着这些其他学霸们，对吧？然后呢，根据你的实际情况帮你制定方案，制定完之后，你按这些步骤一步一步往前走，切记不要停。就是说，你只要跟着我们说的那个方向，一样样执行。当然，这里面可能会有些选择，比方说这个好啊，那个好啊，或者这个适合你，这时候你来给我。就你来做个选择，我们不能强制你选择嘛。但是其他，那你就是你喜欢用哪种方式，那我们优劣会告诉你，大概这样子。如果你选择不了，那可以让我选择，因为毕竟我们现在是建立了信任关系。然后我这个看不到了，再等一下。它这个怎么不出了呢？这么多，这么吓人吗？就太快，我主要看不到，我看到美妈了是吧？好，美妈，谢谢。有时间我们可以做一个什么？我们可以做一点互动，就美妈的语言能力要好很多。不行，这个速度我看不清了，就大家得稍微慢一点点。如果这么快的话，我稍微看一下啊，还是看不清。
你要是投资就是要机会成本嘛，机会成本这个大概意思就是说你选择了一个很赚钱的，如果你选择第二赚钱的，你就亏了这个第二赚钱和第一赚钱那个差额。而且东北大环境并不看好啊，说哈尔滨的房子，如果是我，我是不会考虑保留的。就比方说我就北方人，但我在北方没有房子，但我妈有，我妈那房子不赚钱。要等一下，我先看。有粉丝问什么时候开始千人计划？千人计划现在就可以开始了，就说，因为我只有知道有多少人，然后我们才能去具体怎么安排。你说我现在咱们大概在评论里面还有私信，我沟通了大概十来位，可能人手还不够，因为毕竟每个人要私人定制嘛，可能我们还需要每天沟交流，所以这时候，我们现在可以开始，但是因为人太多。我们现在报名的可能烧到了一千多，对，所以是这样的，可能不是，就是不是我们当初的目的。当初我们讲得很清楚，就是说我看不懂的，或者我真的没有执行力，这些人再来。但是现在一千多，恐怕一下子忙不过来，就算忙过来吧，也怕出超。所以这方面，另外今天我们有考虑数据库什么之类，也在先下午也一直在研究这些事儿。所以说他可能要有一个筛选的方式，一是要考虑。公司要长期经营嘛，他不能说是就我收点学费就能把这事解决了，解决不了。我现在这些学费可能能解决，就我场地的问题啊和前期人员的问题，后期的长期跟踪有点儿，就是你至少跟我混的人得让他过得好，就是他们过得好，才能让把服务做好。就为了保证这份好的生活嘛，对吧？那就是要把服务做得更好。这就是面临的实际问题。还有后面就是说。因为有一些人很迫切，就说我收到很多私信，大概是这样子，说我先，比如我可能下个星期就要买房子了，啊，这就都是一些问题，我们这样商量应该怎么弄？本来是有定了个价格，就是说看看大家另外付多少费，然后另外能付费的这些人先解决，因为他这样他的需求会比较。就是他能体现他的需求吗？那这个价格我们一直商量，拿出了好几个方式，也没有准确的方案，还在说。或者是大家有什么想法，就是有什么还是要收费，不收费不能长期经营啊。我是希望，即便是我们这个团队的人，就包括我本人，可能说有换了一点人什么之类的，数据系统一直还能跟下去，就是让我们永久性的解决这个未来，就是未来所有风险的问题。因为你政策可能会变动，对吧？你个人也会变动，只要你随时有变动，随时来跟这边沟通，然后数据里面开始改。这个算不上私人定制，因为这是别人在说私人定制，所以我也就顺便跟你说，其实我们现在就等于说一个实操课，就是你们现在比方硕士毕业了，他有的人毕了，有的人没毕业，那这时候我们可能需要一些实际操作，那由我来，就是由我来带个头，对吧？这时候呢，再领几个领悟能力比较强的，然后我们开始做这些事情。大概是现在是这么个想法。有粉丝问，我们需要准备什么材料？你就把你的实际情况说清楚，最好列得越详细越好。你的第一个是不是你的目的？其实目的很简单，我们就是为了有收益。所以说这个目的这个事儿还好说。然后你要把你实际情况，你哪怕是一毛钱不赚的人。你也要说清楚，你就说出你实际情况，然后后面我们怎么安排，你怎么做。我们上一期四期的那个四播的时候在说嘛，就是说还有我们可以看那个会员文章，有像理解首付款什么之类的，就这里有很多方法，那些方法只能系统笼统的说，就是让就是要保护我，也要保护大家，还要保护那个产品。我们说提那个步步为营，以前那都是没人买的，对吧？后来我说这个，你说这个对工行有帮助，那你经常断货呀，所以我们不能这么稀里糊涂还在往外面说。然后如果你具体什么情况，尤其你要是有一定资产了，或者你要整改还是要重新组合，这些事情都可以跟我们就是你所有的想法都说出来，然后我们根据这些情况给你从头到尾的做一遍。比方说我们就打个最比方嘛，就是我小学，那你看有的人就是没有机会上学，那我小学，那我怎么样拿到大学的学历，对吧？这个当然也很好解决，我们就没必要太说。然后在这个期间，声音要大一点、大家听不着吗？对，能听到吗？好，
就是说你既然是这种情况下，然后我们就开始要经营好自己，就是经营好自己，银行就走两个方向嘛。第一个方向就是你要有足够的偿还能力，那我才敢借你。然后第二个呢，就是你要保证我安全，保证安全这种事情很好做了。比方说咱们上期有说，如果我们是10个、20个或者几十个人同时申请一些什么贷款或者什么一些还款卡之类的哈，咱不太明白。这时候呢，因为我们能跟他我们办的量大，他给我们的额度高，或者利息也会稍微低一些。然后最重要是给银行一个安全感，他觉得哦，你们是在做正事儿，不是骗了我钱就走了那一帮人。这时候他们就敢给你额度也大，然后利息也低的这个事情。所以说我们把前面的事情，你把事情说好，然后我们告诉你哪年会到哪个步骤，哪年到哪个步骤。当然其实一般除非你看信用记录有问题哈。对，这里要强调一下，任何人的信用记录不要出问题。你要出问题呢，除非你考虑代持，你不考虑代持就解决不了了。如果你信用记录没有问题那你我们从比方说你需要一份稳定的深圳的稳定的工作，这个你可以到我们公司来嘛，对吧？这你应该大家能理解吧，就是说你可以到我们公司来，我可以雇佣你嘛，那你在家里边也可以帮我做事嘛，对吧？这个问题不大。然后你有稳定的工资收入，然后呢你有工资收入就可以交社保了。你交社保，像我这种公司，像我这种就是信息咨询公司啊，所以说在银行那边也算是过得去的，不是那种高危的行业嘛。这样你有好的工资，然后你就有了好的社保，对吧？然后你有工资，有信用卡的钱，还可以去买理财产品。这就你很快，因为我们就在你那个银行里边，就在用这个银行在走公司，这个银行对你会重点关注，而且我们走的量会很大。其实我自己为什么要找这么大场地，就随时我可以扩张嘛。这时候银行认可你的时候，你想要的东西就很容易就能拿到了。拿到以后呢，我们后面怎么经营，当然这种公开还是能少说哈。这个私下里，一是你大家文章看一下，如果你看不好文章，那就跟我们这么私下聊，把事情聊清楚。聊清楚前期的大部分都是会我来亲自督办这个事儿，所以说可能会做得很安稳。我不知道有没有看前一期的视频，对吧？就是我会对前期什么也没有的人，那就是要把他杠杆做足，因为你就是体量小的时候腿短，你要跑得慢了，这是真的是不行。所以这时候就万一的情况下，就我们这里也有盈利模式，包括个人财力能帮你解决这些问题，不会让你出任何风险。然后如果说你到了第二个体量，就是说我房子买起了，然后经过一段时间经营，我的月供的这月供的问题我们会给你做双保险啊，这没问题。就是把月供的问题都解决了，你说我要比方房价又在上涨，像去年底我就一直反复说嘛，我们中国现在是进入了新一轮的房价上涨，深圳的房价也有在动，但它可能是不好的地方差一点，好的地方就涨多一点。然后像前两天说苏州涨的也更多一些嘛，就是我们现在是新一轮的房价上涨的前期，如果你有耐心或者是有那个执行力，或者你没有就跟我们加入我们的一个团队嘛，咱们现在就10套课。然后我们通过经营好，在这半年或者一年之内，那你要差的可能要经营一年。如果你一般的人，正常的人，那你可能经营半年就能解决这个问题。那如果说你要是有资产，那就更好更简单了嘛，那就瞬间就能解决了。这就是可能会分出来几个高低不同的，这就是有装修的人很吵，因为这房长得还没有正式交。好，我可能不知道在写什么。我就说我们这个会从不同阶段给你进行规划，然后给到一个什么，达到一个什么目标。而且我现在做的数据库是将比较现在的这流行的人工智能嘛，会对这些事情监控会实时监控。比方说咱们现在的你炒股都量化交易了，因为你个人炒股肯定会亏嘛，为啥？你干不过他呀，他计算能力比我们强。然后我们通过这些数据呢，就是你随时你做到什么程度，你反馈给我们，我们给你保存下来，然后我们告诉你下一步去做什么，每一件事都这么做，这样子就会对未来的监控就很好。现在你看哈，第一种人是我没钱我说不了，第二种人是说我基本有点钱，我担心未来的风险或者我不敢买，对吧？还有一种最常见的就是我就是担心风险，我现在有几百万不敢花。这种就是我们从头到尾把它捋清楚，告诉你每一步到底怎么做，
在一般情况下我们怎么来应对风险啊，通过这种方式那这个事儿就解决了啊。我意思是我说我一直说话比较快，这还没有紧张的问题，现在哈是因为他们旁边这个装修的比较吵，这样子我快点说它噪音会影响比较小。天津就是这个问题啊，就是全中国的经济还保六呢，这个事情这样经常说，他你深不是你天津作为直辖市他就保4.5，就证明天津对政府的监控数据里面肯定是很难看，所以他只报4.5。但是他那种城市涨是会涨的嘛，你位置好他肯定涨，但是就是不太看好。尤其我们现在整个这个市场行情可以看得出来呀，就是几大中心区嘛，除了你看京津冀的，然后上海中心的，还是这个珠三角长三角这些地方，什么武汉或者西北的那个比方说是重庆啊成都之类的，其实就会集中成几大块，而不会说分成，就是不会说那种说普涨的时代早就过去了。所以说很多人质疑我们，就是说嘛，那你看你买哪里房子就会跌，但是我不会买嘛。我们把所有的课程浓缩到最后来也就12个字啊，就是优质城市和适应位置。什么叫优质城市？我们反复强调嘛，就是经济增长，房价呢实际增长就来源于经济增长，对，没有经济增长别的是假的嘛。其他你也可以通过货币把它印高，那只是个数字，那就是叫我们叫名义上涨。比方说你一根油条从1块钱卖到5块钱了，那你一个房子从100万卖到500万，它就没涨嘛，对吧？因为我花钱也那么多，或者我工资都涨得更多。中国的工资涨得远比我们想象中要高很多哈，大概说中国经济，就是说中国经济增长大概10%左右，我就平均下来哈，这两年也降速很快。然后你工资可能涨了20%都没问题，这里就是新兴行业和一些高科技什么之类的，它可能比方像以前中介就没有那么多，那现在可能中介高，那中介信息好的时候他的工资就高。我不是说地产中介啊，其他中介都一样。你说助理的事情这很简单。助理的事情我们现在走两大块哈，我们第一块是就是说以我这个场地为中心，我们就去大本营了以后的，因为都是会员嘛，都是一些志同道合的人，然后我们会在各地先找，等会儿还在敲呢，他们在赶工程没办法啊。那个啊，好，他这个完了给我造蒙圈了是吧？就是我们分两大块嘛，第一大块就是以深圳为中心，我们现在以深圳的经济和我们应该都能了解，就是它的增长速度，毕竟40年增长到现在这个样子嘛。所以说我们大方向是投深圳，但是局部就个人，比方说我就必须投资刚刚问那个天津的、上海的，或者是问其他的厦门的啊，厦门岛内我是非常看好这个地方啊，我就不知道差到哪去。像成都，对，这没问题。如果我实在是不方便投资，因为买房子我们还是为了生活嘛，那你说实在不想投的人，你还是可以投那些我们认为比较好的城市啊，那可能我会稍微选点时间段，像深圳就不选时间段嘛，你早买就好了。比方说有很多人自己说，那你去年买房子房子没涨啊，那去年没涨过3+1加了多少钱吗？我一个好朋友的房子800万加80多万的那个税，所以房价如果没动，那它就是房价已经涨了10%了，而且这个是纯现金，一毛钱都动不了，所以它房价就差了那么多。比方说今年房价还有涨一些，这么算起来从去年到今年的房子大概涨了20%。因为你所有的成本都要算到价格里，就是价格是一个很有效的东西，所以说这时候我们在深圳不太选时间，而我们只是抢时间，你只要买就好了，就是才需要复利增长。然后其他城市可能时间上稍微选一点，我们有写如果理解价格这些吧，理解市场，就是它这些东西还有理解政策，它是很容易看得出来的。就是当这些事情我们看出来以后，我们可以提前去布局。那刚刚说这个招助理的人呢，会先分两步吧。第一步的助理就以跟我为主服务我们第一批会员，然后呢会培养一些确定不能来深圳，但是又可以就是这个他的这个我们说人品呢和学习能力都强的人，然后我们各大城市可以开那么一两个点，然后这时候就以我们这边先做过一些事情，然后他们再回到他们家乡去做这些事，就是说跟我们也就这个摇篮计划，这个我摇篮这个购房计划，没事儿，你们这么做吧，他们也不辛苦了，这么晚了啊，没事。就说
你像说番禺什么之类的哈，其实就是要具体地方具体分析。嗯，像深圳呢，它可能比较小，但是我也一直在指盐田不行，不能买啊。我说盐田的位置一直是个死角。啊，我现在我们有盐田房子，你不要害怕啊，因为深圳的整体还是要往上走。但是如果你作为信托基金往里投，对吧？尤其像近好像上个季度的数据，盐田还是下跌的，对吧？深圳有些地方还是涨的。尽量不刷礼物。准备好一点的，嗯，大连呐，这个我们再一样一样说哈，要不，我现在看什么？啊，我是有粉丝提问说，我们还是说这个助理的事儿，就说能我这一部分，就是要我们现在确定我们孵化现在已经确定了，就现在要怎么把它维护下来嘛？我们刚刚定了几份价格，然后看看怎么样合适，然后再就是，当然我们把收上来多少人，我们就是我们要找多少人来。你有多少人手？你不能说我收十个人，我招20个人来服务，我干了这个活不下去。因为如果商业不能赚钱，这是一件非常不好的事，对吧？或者说商业不赚钱，就是一个最大的失败了，是在浪费资源嘛？那应该是袁平一先生说的，他就是你必须得在盈利的状态下，你才能保证别人这事做好。如果他不盈利，他就活不下去。他过去我跟你说那个长期的平复风险这话，那不是变成空话了吗？然后我说那个另外的人就是，如果我们培训过去的人也是要具体的城市，我们是两拨人，就是上午说那个，如果你培训了只是一批人，这些人因为知道龟兔赛跑，他知道乌龟跑得慢，他跟兔子他也不跑，最后来这个效率就会降低得很严重，啊，这就是我们现在的面临的问题。所以说你不用着急了，我今天晚上我一会儿或者就跟他们说一下，选一个价位，然后我们就开始。看看前期能来多少人，你要解决了这些人的问题，我就马上要公布一些具体招聘的，因为大家好像都很辛苦，等了很久，因为装修场地就这么长时间，我上个月这不在国外溜了一下，啊，那你就那时候就开始找了地方了，那现在后来定了，这到现在还在加班呢，嗯，所以说要等。有粉丝说是不是要排好久的队啊？排队不会，我会有多少人，就是我们现在有多少人加入我们这个活动，我就会现在在。收集多少人来，而且包括我在本地的资源还算丰富嘛，我还能找一些人帮忙的，嗯，所以说加上他们能帮忙的那些都是有通知，你看现在小陈他自己的已经操作很多了嘛，他已经很就是他如果做方案已经我觉得不逊于我了，可能这些其他理论知识可能需要我俩来讨论一下，如果实际操作他会差于我，像旁边的那个小尹对吧，他做的我的贷款都交给他的，所以他在就线上的事情或者我们需要沟通方案的事，我想加上还有我另外选的几个，我现在已经物色好的嘛，他们都愿意来的，啊，要这就很好解决了，啊，小鱼不是小陈，啊，对，那小鱼不好意思说了，老那么叫的那个，线下的事情由这个小尹他们就解决了，然后当然还会带一些人。而且我们刚刚说了嘛，我们会在各地大城市，就是我们看一下都有谁要做的，哪些城市紧迫的，就在那里找一些愿意做这些服务的人来配合我们一起干这些活，这些活我们可以每天开会啊，或者是每天讨论，最后大家思想统一以后他们就回去做了，所以人手不是问题，现在就是要确定人数，所以我一开始报名我不知道有这么多人说我就马上要买房子，那一报1000多，这个数据我一开始找人做大数据的时候，容量都不是这么大的哈，所以它是要往递增的。但是这次做的时候好像就不是这么多，就蛮多。啊，北京你愿意？当然可以啊。而且我一般都是要选两，一般第一次如果我们不熟或者你不能表现出来，我认为你的水平还够的话，我可能就要找这些人过来了。那就可能最后来只留两批，对吧？那就要淘汰一批。如果说谁的水平就是确定很高，这个好办了，就你可能一批还是要两批吧，先。好。长沙还行，只能算还行。其实我们一定要记住哈，好与坏你看价格就行了，其实不要看别价格，是一个非常有效的指标，我们不要再去想别的。你看前些年我们中国也好，还是苏联前苏联也好，对吧，大量的计划经济，大量的那个就是这个统计部门，其实得出东西什么也没有，对吧，除了把一个国家造得很穷，什么做的也没起到。但是你看西方国家，大家什么也不用去管，我们就看价格，对，你能赚钱你做的事儿就好，你做的不好别人不会给你涨嘛，所以这个价格信号一个就够了，不要想别的。广州、郑州、杭州、武汉，对，这都不错。石家庄因为前段时间有几个问题，它那个库存量太大了哈，这个你们要小心一点，比如说它库存量，我们一般有个标准库存量嘛，就是你低过
一般低过15个月以内，那这个房价就不会有再跌的可能性了啊，那就是开始有稳或者稳步上涨的可能性。然后你跌过8个月，那就是一定涨，啊，深圳大概可能是这么个情况。然后就是你库存量，然后你超过18个月以后，因为你一个生产周期大概18个月就够了。所以说加上生产周期加上你的库存量大，这个房价就是没有上涨的上涨空间就会很慢，不能说没有啊，没有特殊情况不太好涨。然后石家庄是4年的库存量，嗯，所以这个你就要慎重。不是说不能买哈，我们对通胀或者是我们对货币是有最基本的了解的。如果你的月供能什么都没问题，那就应该找买啊。你说哦，我们先说到这儿，要不就，然后我们再稍微商量一下那个具体的价位吧，应该这么说。哎，不要发那个礼物，他我就看不清了，谢谢啊。然后我们就先收一部分费用，这个费用可能就是首先这份需求嘛，一个紧迫性，另外就是这个企业要一直活下去，即便是很多年以后可能我不做这件事了，后面呢也要按这个方针继续维护下去，就是我们是要做到财务自由，不是说我们今天就是一个炒台帮着传我们就做点生意就完了，不是这样子哈，这样我们就而且我们费用不会是很高，所以会很低，这个是有一个约束，第一个是让我们这边先活下去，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对会员也有一个约束，因为这个约束你想如果是没有这个费用的话，那你他这个执行力还是没了，你叫我你说哎你去要就是你要从哪头开做，然后你要先去把资料给我，我要帮你就我要雇佣你开始走公司流水了，然后你都会告诉我啊我这两天家里带孩子还要晚两天，那就惨了啊，然后就是双方都会有个约束，也最重要是将来会好一点，是我们现在我们这个团体是最大的一个团体嘛，就是说在至少在微博房产这个板块是吧，这样子我们将来拿任何东西的资源都会便宜，会便宜很多啊，我刚刚就举那个信用卡的例子，如果你自己办除了麻烦还要就是银行筛选你很难嘛，现在我们跟他办，他们可能行长叫一个人到我们这儿来怎样治疗体验，那我们资料是非常真实啊，就是说你需要的就我雇佣你就好了嘛，那我们也有收入也不纳税，嗯，然后就是我们以后会按正规流程，那你可能说你人没在我上班，但是你在家里面可以兼职，比方你帮我发微博了，比方说你还帮我写文章了，这我们是比方说哈，啊，所以将来银行的审核电话啊或者其他的资料都会是真的真实的，你要这样子我们就会银行行长叫一个经理过来在这里把东西摊，大家签签字就完事了，这就会很便宜，尤其说我们在做其他事情上不会冒风险，就是我们是一个团队，会陆陆续续有事情做，所有做外围的那些中介也好还是地产也好，我们也是看我们中介费嘛，但肯定会低对吧，会比地产价低，另外他们不会骗我们，刚刚我就说有些人很不好，就是我们需要买一个很好的房子，但是因为这个就是对中介他就没有利润，因为那房子想买还买不着呢，所以他这么利润很少，那他就会他的利润就是抵触嘛，他就会领你去找一个不好的房子，这时候如果没有辨别能力很差，但是我们这面将来一套事情做下来以后，我们会告诉大家我们选哪就完了，几个你在中间选，那价格上我们也很好处理啊，这个就像我在这里面哪个地方什么价格我可能闭上眼睛也大概不会那么差了，我这就是我们敢说包赚的主要原因嘛，另外就是深圳城市的经济增长的越快啊，我们的负债很快就被覆盖掉，如果你买一个很不好的，比方说我们假设哈，就说你买一个二流城市的一个环那个城市的一个房子对吧，它的确很便宜，可能就几千几百块，但你知道它是不涨的，你买的这种房子才叫真正的风险，你不管你是就是你不管你是叫什么，就是说你多低的价格买回来的，那是没有人口集中没有需求经济不增长，你没有真实价值，这时候你买到那里不能买怎么样，不能租不能贷不能卖，你买到手里不就惨了吗，而且这个时间成本会很高，所以说我们将来都是要把解决这些问题，哎呀好像看不清，就是太快了啊，大家可以稍微慢一点点哈，我看一下有人问宁波怎么样，宁波它比较大，其实我倒跑过去几趟，这个是事情这样子，就你有具体你那个需求的，我会通过，尤其我们现在这个会员有够多，
除了可能我本人有了解的，我还会找当地的人来咨询，然后把这些事情都弄好了，然后再给你一个确定的答案，你要买哪儿和选不选哪儿啊，或者你选的地方合不合适。然后那时候就这就是我们这个摇篮计划，为什么叫摇篮计划，就是要从零开始做起，就是你在哪个阶段都可以。我们的目标就只有我们一个广告，就是人人皆要买房嘛，就是要到财务自由这个步骤，所以这个时间很漫长。行，那个我有这个，它屏幕一刷快了，我看不太清哈。本来这是近视眼。北京能买房吗？如果我啊，你说什么？考虑线下见面会吗？线下见面会要把第一批的，就是付费的，把它解决了，因为有很多人现在很着急，有好多人，因为前段时间不看私信嘛，但是这几天一直在看，晚上都回了很多人，但是也回不过来，你看我那个量有那么大，因为大部分人不能公开提问，因为他的条件他觉得提问好，有很多人这样，我私信也回，但是就是有的人真的很着急，远比我们想象着急，而且最重要就是我能看到。因为好多人是可能是因为买房子才开始关注房地产地板块，然后才找到，因为他也不见得马上找到我了，他通过各种圈去找到我的时候，有时候房子已经买完了，或者就已经交定金了，那就很吃亏。就是他像我们把一件事情说成12个字，那后面是跟着可能几十篇的文章来，就是把这个事情给逻辑弄清楚，但是他们不知道，所以他们可能交了定金或者干了什么，那个很真的是让人很痛心。比方有的人买的房子，就说几年可能就是连房产证都没有，是吧？啊，这种风险，就我们不管做什么事，先把风险去掉，然后我们在这个风险去掉以后的那个框架开始做，而不是那种说，我觉得好就好，那个东西你不用拆嘛，对吧？投资又不是赌了，就是没问题，是体量小的，我们会给你做的很激进，会非常激进，这种激进没问题，因为你体量小，你不会出大事儿，你有事我也能解决，毕竟是我们自己的人。然后说体量大一点的，我们就会逐渐的稳一些嘛。上午有视频，如果有看，你可以看。你说你体量特别大的时候，其实我是不太要求对财富欲望那么强。当然你要有欲望，对吧？你不能做到财富自由，这你这个来这个市场这一生白来了。但是你要已经财富自由了，因为你再多大财富量，对你的生活品质保就是没有那么大的帮助，或者是有的时候还是负的。这时候我们就对保值更注重，增值呢可以把就是我们降低效率来。回避风险，但是最基险最就最底那个你就不用想了，因为那么点小问题很好解决嘛，那个就不用太想。我们现在在看什么？现在浪总是跨越阶层，其实你就看一下我们那个突破阶层禁锢，它就有告诉你怎么做，还有理解富足这一段，你就是要稍微回去看一下，一定能做到。如果做不到的话，我就不敢写了，是吧？这是能做到，但是你要去做，当然了没问题。现在是我们领着大家做，因为有一些人没有这个。就是这个行动能力嘛，因为我对一件事情不确定的时候，我也没有行动能力，一样。急呀，没问题，我们就一会儿我叫他们在叫什么，我们在什么群里面，要么就把那个微信群，都在不走微信群，就走微博群嘛。啊，那一会儿在微博群里面让他们组织这个付费的事儿，然后前面做的人我们按付费的先后给你们做排队，然后我们今天收完之后，我们明天就开始。就是这按这个人的数量来算，就是来算我怎么安排。我这个场地是没问题哈，这个可以随便扩充。对，这个地方大得很，你看他们现在在装修，能看到吧？那边没开灯哈，就是我们地方还是很，这个走廊里面没开灯，人也有，地方也有，这个都不用担心，助理是一定会的嘛，没跟你说，不助理就分两批，第一批就是要。我确定我要影响，其实我最开始只想招5个人，就是5个人不行我就把它替换掉，然后我再招几个好的嘛，具备投资思维的人，我希望他代替我。那时候我不是让大家交这个会费的时候，我就说会员费的时候你就交一年不交2年，当然这2年的以后我会有个说法啊，包括那3900的，甚至有些人已经有一些在加我的私信，因为我们有的人聊的真的是脑洞比较大开，可是他真的把反正他们从制度聊到什么时候聊到货币啊，到什么政治什么都在聊，这时间有时候有点不好。就这段时间也是忙，你看又场地的事儿，组织人的事儿，因为求这些人也不容易。当然是他们是主动，但是也还是要有些说法，包括就是我要对别人有承诺哈，不是说人家有着要求，人没有要求，你放弃事业来的。
你看你这么问我就没法回答，比方说我有100万应该干什么，其实你一定要告诉我前提条件，这个可能就是要，就是前期你可能不来深圳也没问题，我们你在就是我们将来可能这些群会有，就是跟管理员把所有的细节你从头到尾列，列完之后我根据这些东西重新给你做，因为我们现在做问答不行，你看看那个问答那个数量实在是天量，我就会要最简单的方式把它说完，而且有时候描述的也很短，我不知道前提条件，我只能按最保守的说，这个就那种问答以后你有急事问一问就算了，像如果说这事有做完之后，你们有时候可以，因为我现在有这个专业的管理员嘛，之前的管理员是我是厚着脸皮叫过来的，那没有用，就是不是没有用了，就是那时候人是帮忙的，我们不能给有要求，现在我们是他们有人做，而且我们还会再招人。嗯，报名助理会要面试？嗯，不需要面试，给图片和你平时留的留言和评论我都能看到，我知道你具备这个实力就好了，不需要别的，也不需要助理，我这次可能要招十多个，这十多个可能就要分一下了，就是说比方说现在我们的小鱼也好啊，或者是我们的小尹也好，我们这些人可能会用水吃吧，好，谢谢，就我们这些人可能会分批带，然后带的差不多的再跟我，要不带不过来，而且现在也真的是有那么多稍擅长写经什么写作，经济学写作的，经济学当时是一门很好的学问了，对吧，我一直说经济学是带领着人类大幅的迭代的一个学问，但是可能跟投资还真就有点区别，你看那个经济学好的人有几个投资好的，真的是不行，就是金融学也是，所以说这些事情我也是经历了一些东西，所以说你完全照课本上来说，经济学自己都吵架呀，对吧，这用不上。我是一直希望跟我的那个思路是相同的，毕竟我在实践中有在做过来，然后加上我写的那些东西是我筛选的，虽然文笔不咋样，但是它是有效的，所以这就是我这网上一直敢跟大家叫板说这个，对，你能找到我逻辑漏洞你可以跟我说呀，你找不到你不能随便说吗，这个太快，但是也会找写作的，写作的可能就是我先写个内容，然后你帮我重新整理，这个、也会找，这个可以就找那些我们刚刚说的嘛，有一些人你需要一份工作，需要一些什么之类的，让这些人做就行了，只要他文笔合适，然后把我们的内容写好，因为后面还要写很多，我现在就是因为这不是有一年的时间嘛，但是已经过去两三个月了，我们现在就是把这些认为学不会或者没有行动能力的人先圈到一起，我们继续往前做实操，然后大家都有能力了，然后大家在做事的时候，我再把思想再整理成再往前走，因为我现在一直回答那些私问的，就是私问和这个会员提问，他不行，这样永远停在，有的人我看他都问了5、6次了，我想你也要给别人点机会，他也没给，那不是不给，因为他真的不懂嘛，这样就造成了所有问题一直停在最基层，因为我们上面还有很多事情要做，不是说你买个房子就算了，对吧，就是除了我们用大数据，包括我们个人的应该说禀赋吧，我们来评估这个问题，评估完之后就是把这个风险给控制住以后，然后我们后面还有很多事情要做，我们一直讲的荷塘效应嘛，对吧，就是你对折45次的纸就从这到月球了，所以说我们要加快这个对折的速度，这才是你要，就是我们后来要写的内容，就是我们怎么把这个对折速度加快，不是说你贷一笔款买房子就算了，这当然不是这样的，就是包括前面拿钱也是，我们只能说那些你实际上能做的事情很多，你可以加快的速度也很多，那不是也很多啊，我说的话水都漂，说你后续还会写文章吗？写呀，我现在组织这些人就是让你那些看不懂的人不要在这问这些问题，因为我再跟你解释你也还是不懂，不是说不懂了或者执行力不行的，对吧，这时候我们找一些学霸领着你们继续往前走，不要耽误事儿，然后我才会往后写，要不后面写不动了，现在你算上我们这个时间，看我平时发博的时间，你可能一天休息的时间4个小时算多的，这段时间又要忙活场地的事儿，是吧，还有主建工的事儿，北京要招，就是我不这样，咱们不要重复问问题哈，大家正好或者是刚来的，我再重复一下，就我们会招两种，一种助理是要跟我做事儿，另外一种助理就是比方你就服务北京可以，那你们找个3-5个人就来我这里来，类似于实习，你在这里做，然后我们怎么操作的你完全的学走，严格按我的意义走，那当然我筛选一下，我相信是咱们会员都不会差哈，
然后你们再回到那边去住，然后我们通过我们现在这个群体，就说那要买哪的人再跟你们联系，这样就不会出错嘛。然后你们也有能力跟当地的中介谈判，对吧？比方你收别人一个点的事儿，那你可能就得收我0.5了，因为我有很多生意。要另外你不能骗我，你要想你一个人去找中介谈判，你自己硬骗你吗？他不骗你，他这智商有问题，是吧？那我就说你这群马吧，我一年只碰一个，我为啥不要吃饱？嗯，就我们不说人性坏哈，人性是私的嘛，没有坏。那就是说，但是你要说，哎，我这是一个小团队哈，我们后面有几千人是要服务的，那这时候就你的谈判条件很强，然后能拿到比较价格合适的服务，然后最后他不敢骗你啊，那骗你的后面就没有了，是吧？这是个问题。不叫合伙人，你不要误会哈，我不需要合伙人。你看我所有在网做任何的事情都是公开的，我从来没有在这都是会员比较多，对吧？大部分都铁粉吧，我没有做过一次私下里跟大家沟通说我要怎么怎么样的，除非是不能说的事。我为什么要公开呢？就是让我们其他能做这行业的人，当然同行的实在有些人没出息，我们就不说他们了，他们要学，他们学会了照我们这么做，然后这样子才能让这个社会的风险越来越低，让那些骗子被挤出去，而不是让我们这些个体去承担。你要想想，你们碰到的事儿我基本都碰过，我最多一个房子的官司打9年呢，嗯，那就也没办法呀，因为我没有任何跟对方谈判的条件，对，我就变成很，就是我一旦被他们拉上以后，就我基本上没有退出的可能性，因为我退前面钱就没了，如果不退出来就是各种困难嘛。嗯，我们这次做就是说让大家都学，如果像同行有能学的就更好，你像这视频也好，还是我所有课程还是定价我都有在，都是公开的嘛。然后如果说同行能学有像样的，对吧？我们也可以推荐，但现在看着还没有愿意这么学的。然后剩下就是我们会员嘛，我们不要合作，就说你就跟我这样学完之后你就回去做你自己的，你把事做好就好了，你做不好我就告诉你，那我就跟大家说这人做事不好，然后换一家，就这么简单。我们是希望把事情做好，就是那句话嘛，你贡献大以后，当然我们要生存嘛，作为商业你不生存，你说全填到今天我那个新浪我有200来万的那个学费是吧，到我手里只有10多万，你说这公司还没开起来钱就花完了，我还掏自掏腰包呢。就这次的实习如果要是没有长久打算的，我就自掏腰包把这事组织完事就行了，但实际上现在是我们要把长期的事情做好，那你就得还是得让他活下去。嗯，40分钟啊、那要我们今天就先到这儿，还有别的问题吗？好多。好多。等一下哈，你们要站过来看一下，我过来看一下。过来嘛，我们正式一次，你要先个面，先露尾嘛，过来，谢谢。这是我们现在刚招的，这些就是他本来都在做这行的嘛，这个可能就是咱们的。现有的主干，对吧？这是小鱼，其实他是谁，你们应该能猜得出来哈，这不方便说啊。对，这是那个小尹，对，他是所有融资类的，我的是由他处理的，将来他也给大家处理。那个价格远比你们想象中的低得可怜，啊，就是你要不这问题他还没太富嘛，就是因为这个收费太高，可能是。然后这个就是将来我们可能地产这块的事情，就是下面跟其他的业务要沟通的事情，这个会安排，将来再跟大家介绍一下。好，你可以坐一会儿，你太高了，下来。嗯，是因为我还没想介绍哈，因为他沟通的好了，然后我再跟你们说，就说我再用，就是怎么安排。如果没沟通好，我们现在只是最多露个脸，不能怎么样。像小鱼他这实操经验都不比我少多少，我是那种标准的退休了汉，就是没有什么多余的想法。但是后来因为是学费越收越多，那总要把这事儿做了。就前期我的打算就是只是做这个一年把教学做完，但实际上你发现这个教学有点就对有一些学生真的是做不到嘛。嗯，那我们既然包教包会包赚，那你就得把干脆就把前面事领了，而且我看也有很多人愿意跟我一起做。嗯，太快啊。你叫什么？就是微博群，在群里。什么？微博群是发一些价和信息。啊，对。你一会儿就要他们在微博群里先发个价。如果你要着急的，你现在赶紧付费就好了，因为这个价可能也只能涨不能跌，因为我们就说要维持后面一直运作下去嘛。嗯，现在就是我们只在我们会员群里面发。
不往这外面发哈，你们也不要给外面人，是外面人如果不是会员也没办法带，因为就是大家的理念不同，基本上在我眼里看的和那个市面人看的东西它都是反的，没办法嘛，它的确其实富人视角和普通人视角就是有区别，嗯。我看一下哈，一会儿就在会员微博群里吧，微博群里，微博外面就算了，外面你贴外面，你好像你就让外面一顿喷不合适嘛。成，那就是我们就大概先到这儿，然后以后他们在微博里再稍微微博的会员群里面再聊一聊，这样就我们今天可以先到这儿，要不时间长了大家也累，嗯，然后我们以后如果这种方式大家觉得合适，以后我们就尽随时随地在这上面沟通一下，大家可以提些问题，不要像现在咱们这次是为了互动一下嘛，以后就直接提问题，你有什么不懂的或者什么，咱们就公开，咱们变成一个大课，嗯，这种线上的一个。